有非常不可思议的事迹，原来是莲心净冈上师特别供养莲生法王在湾仔的桃园餐厅晚宴。在圣尊莲生法王所坐的座位呢，是餐厅三楼的贵宾席，而用餐之后的隔一天，竟然飞进了五只蝙蝠，环绕飞翔在莲生法王的座位，持续上下左右飞舞着。之后，这餐厅的生意都是客满。蝙蝠在香港又称为蝠鼠，五只蝙蝠也就等于五福临门。餐厅的老板认为这真是太稀奇的好兆头了，所以欢迎莲生活佛莅临餐厅的海报都舍不得拆下来，变成这餐厅招财符一般。那有一个很奇怪的事情啊，发生在香港啊。那么我们到了一家这个湾仔。湾仔的这个桃园，湾仔的桃园餐馆啊，去吃饭，吃完饭以后我们离开，离开的时候啊，这个很热闹的周围都是闹区的餐馆，既然飞进来五只的蝙蝠，五只蝙蝠飞到餐馆。那么那五只蝙蝠啊，就在餐馆的这个师尊坐的地方啊，啊，上下左右不离那个座位，上下左位左右的飞翔，他们称为啊，这个蝙蝠叫做蝠鼠。蝠鼠，有福的老鼠，就是蝠鼠，会飞的老鼠。那么就在这个师尊的座位上，这样子飞来飞去，刚好是五只，所以叫五福临门。那么餐馆的生意啊，本来不是很好。自从五福临门以后啊，那一家的生意啊，天天都客满。啊，这是餐馆的老板跟我们讲的，说你一走就飞进五只蝙蝠，然后在这个你的座椅上，在那边飞翔。啊，这是很奇异的现象。这五福临门呐、啊，希望餐馆五福临门，那么师尊也五福临门。